大家早安。早安。今天终于要在台湾爬山了。上次在台湾爬山是年初2月吧，爬北大武。我们今天要去水漾森林，现在是早上4点多，然后我们在西山门集合，等我们的伙伴到达。彩妆中，好漂亮哦！起灯就下雨。刚刚那个游客中心的雾超浓，还好现在没什么雨。前面是个大陡坡，好丛林的路线哦。水漾森林是我一直很想来的路线，今天终于圆梦了。希望明天好天气。看windy是好天气了，就今天会下雨。虽然今天下雨，但是爬没多久就好热哦。今天我们是跟我之前的同事来爬山，揪了很久，终于成团。但是我们本来是要去雪山的，但雪山抽不到，那玉山也抽不到，所以就决定来水漾森林了。他们都是这种石头路，下雨天就变得很滑。今天是我第2次测试 Insta 360 X4， 上次是在桃园，希望我跟他越来越熟。好像快到鹿区山的岔路了哦。去水漾有2条路，这边是往鹿区山，然后这边是去公寮。这条比较轻松，这条会要上山，这条就是往鹿区山，然后我们要走林道往水漾森林。所以轻松的话直走哦。这个林道就是以前车子是可以开上来的，但可能921大地震之后就崩塌，就不能上来。下一个点是公寮，我们应该会在公寮吃午餐，顺便躲雨一下。现在就是有点毛毛细雨。这不是水漾森林，这是迷雾森林。这好像是我第一次在台湾爬山遇到这么大的雾，之前都是晴天。哦，前面有个倒木，倒木有点高哦。这我要怎么跨？嘿，好久没有走这么潮湿的路线了。过地形，下大雨了，我们在穿雨衣雨裤。那个雨超大的，陡上中，今天的第1段陡上，搭配着大雨。看看这个路，很久没有走这种路了，我要走到上面这里。这里有个崩塌。那马上绕这边过去，这边都塌掉了，可能路原本是在那边，真是辛苦我们了。我们到公寮了，哒啦，在这边吃午餐，顺便避雨。哇，我们好困难哦，跟镜头碰拳。继续出发，我们还有1半的路程，然后雨还没停。超大龙须，这是小龙须，大龙须很壮观哎，跑到上面了。我们到林道中段的位置了，前面不能走，所以我们要走上面。哦，很陡哎，这边上去。爬好汉坡了，那边的路线不能走，要走这里，超级陡。那个陡坡了，现在否极泰来，现在在一个讯号点，这里是网咖，继续走喽。好平坦哦，看起来真舒服。我们现在走的路跟刚刚天差地别。现在都走在林道上，很平，不知道等一下还要不要爬坡。希望刚刚那个是最后一段了。感觉今天要4点多才会到吧。水漾森林最后一段是下切，因为它是921地震形成的一个堰塞湖，所以它是一个下凹地形。我们要过一个倒木，第一次在台湾爬山遇到这么大的雨，包包都湿透了。不过里面有防水，所以只有外层湿。
要过这个倒木，嘿嘿，耶！一段下坡，下面还有一段，这么陡。这是下切到水漾森林的路，非常的艰辛，要这样子一直下到那边。然后刚刚是从上面下来的。水漾森林，我们快到了，现在正在努力的下切，我们要往这边走。然后我们刚刚从那边下切下来，我们快到了，最后不到100公尺。我们现在是下午4点半左右，看到了，有没有看到那个一大片的空白？终于走出这个树林了，树林走超久的，到了，我们已经看到帐篷了，这里很泥泞哦，现在过这个泥巴非常之艰辛。我们今天包场，今天完全没有别人。后面就是水漾枯木，这里还有小溪耶！哇，我们今天住这里，这是我们的协作，成就达成，终于到了。我们走7个多小时，可能快8小时。现在应该快5点，比我想的还要难。对啊，可能今天下雨比较滑了。我们去 check in， 开箱今天的房。我们今天睡帐篷，放饭。剩哎，赞！还有麻婆豆腐，还有虾子，刚刚下面有冬粉。下一个版本。快乐，生日快乐，许愿，祝福毕业的大家都可以过自己想过的日子。还没毕业的嘞，还没毕业的继续送那，准备顺利毕业的，好好赚钱，然后健康，耶！生日快乐！快乐！准备睡觉，今天总共走了7、8个小时，超级累，没有想到水漾森林这么累，而且重点是还下大雨，下一整天，起灯就开始下，超夸张的。这是我们第一次爬山遇到这么大的雨。明天8点半吃早餐，我希望天气好一点。现在湿度超高的，天都反潮。好，睡觉喽，晚安。早安，大家，我们迎来了晴天，给你们看，大晴天，云都散开了。昨天晚上还一直下雨，超美的。这是卡米他们的帐篷，湖景第一排。起飞，去吧。
们刚刚已经飞完空拍，拍完照，现在要去收我们的行李，等一下再拍一张大合照，我们就要下山了。还好今天是好天气。今天的太阳非常大，我们到昨天晚上12点多，甚至凌晨都还在下雨，超级担心今天天气不好，结果超级好欸，赞赞！水漾森林是921大地震的时候形成的一个堰塞湖。它就是地震后倒塌，这边就变成一个湖泊。这些树木它基本上都是枯木了，它就形成一个很漂亮的枯木的倒影。等它倒掉之后，这个地方可能就不在了。虽然我们这次没有爬到百岳，我们原本是要去爬雪山，但是我们还是来了一个很漂亮的地方，是我一直想来的地方。今天终于圆梦了，我可以在我的人生清单上打勾。出发，出发，回去啦！出发！回家啦！今天应该会下比较轻松，因为今天是晴天。水漾拜拜，水漾森林拜拜。现在要爬陡坡回到上面，这是丛林吧？水漾的海拔不高的，所以它的植被都是好喘，都是阔叶林。也会比较潮湿，一个中空木头，超像年轮蛋糕的我们现在在一路陡上，我们到鹿区山这个岔路了。如果要去鹿区山，要往那边，那我们都没有去，走这边，有平的。我们刚刚下山的时候遇到蛮多今天上山的人，我们订的那家协作，他们今天就有20个人，所以今天的水漾森林应该会超多人。还好我们昨天上来，虽然我们昨天下雨，但是我们昨天是包场。哇，这个大树，感受一下它。我们到了昨天陡上来的地方，现在要陡下去，然后接回林道。过了这段应该就会比较轻松了。刚刚发现这边还有一个布条，在这边有一条路，就不用走昨天走的那里了。获救的人类。对呀，不用走那一条，好庆幸哦，我们直接开了一条大道。因为它这个布条绑那么大，耶，下来了，轻松的下来了。对，耶。我们走到公寮了，昨天休息的公寮。水漾都很多这种会割人的草，然后要穿过这些草，要穿长袖。那如果是下雨天，一定要穿雨衣，因为这些草会让你全身湿掉。雨裤也要穿，有些草真的是会把路全部遮住的。然后这沿路上也蛮多
咬人猫，所以一定要穿长袖长裤比较好。有些咬人猫会长在那个地形的旁边，如果你要扶石头，就可能不小心碰到它。我刚刚就差点要碰到它了，要特别小心咬人猫。就是这个草堆，我都叫它洗车场，因为你进来会被刷全身，然后也不要离前面一个人太近，因为它搬开的草可能会打到你身上。找到咬人猫了，就是它上面会有一些很像颗粒的纹路，然后长得尖尖的。有另外一条路下山，比较陡，但是会比较快。从这个捷径下来了，这边有个蓝色的布条，然后这边是原本的平缓的路。好，继续下山 ，Go Go！ 第2条捷径。是第2条捷径下来的样子，这边有一个黄色布条，所以可以走这边上去。第3条捷径开始，这边下去就直接到人庭登山口了。我们出来了，嘿，嘿，出来了。这条路谁看得出来是路啊？这个捷径完全不知道这边有条路哎。回到文明世界，看完水样了，下山比较快一点点，收工。吃鸡，吃一波大的。